在干嘛呢？小路找人修好了。哇，那归我了。嗯，是不是很好看、啊？嗯，戴在你手上有点大、啊。 现在就实行女生戴男表，很酷啊！你喜欢就好。这个不是你送来道歉的礼物吗？我当然得收下了。<noise> 你妈妈打来的。嗯、呃，我看手机上有我妈打来的已接电话，是你接的吧？她说什么了？嗯，没什么，就问了一下你论文答辩的事。哦。五言。嗯。你有没有什么事想要告诉我？ 嗯、呃，应该没有吧？啊，啊对，我之前弹你家这宝贝钢琴弹的不耐烦的时候，我踹了两脚。什么？我当时很害怕来着，但是后来我一想啊，这宝贝钢琴怎么着也不能有我重要吧，对不对？嗯。 我好像从来都没有认真的问过你，你到底介不介意我的眼睛了？嗯，我反而很羡慕你呢，因为你有一双还没有被不得不看到的事情所沾染的眼睛。我真的很喜欢你的眼睛。 念青，我好像也没有认真的问过，你到底为什么想要做自取人？啊？你不是早就猜到了吗？嗯，有吗？虽然我看不清这个世界，但我想让全世界人都看到我，却不知道我是谁。 算起来也是一种报仇。骗人，你才舍不得呢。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这种报仇的方式也太酷了吧，让我来学习一下。 这样弹的话，节奏会错的，我不是教过你吗？手指要像握鸡蛋一样。哎呀，等一下，我们先不要靠这个了。哎，一般人学这个曲子的话，需要学多久啊？每个人天赋不同，有的人三年，有的人可能几天就行了。那我呢？我呢？ 这个不好说、啊。哦，那我不要学了。主要是你好像教的很痛苦哦。嗯，不及桑小姐学的痛苦。这,这，本来还想在最后一节课上面给学生们露一手，然后华丽的告别。哎，他们。